军销是君君和云霄，不是军销，不是一个人，是两个人。真，他很真。我觉得云霄是一个非常非常全面的人。我给你看那几年青春在渐落潦草，却始终让我沉溺。我身边只他一个，却感觉每天光的疯狂梦境。跟他这么多年了，我们俩是很有默契的。他对我也是一种付出吧。也因他才成就我，换别人就失去结局。没繁华红毯的少年时代里，若不是他，我怎么走过寂寂无名？我真的陪他淋过的雨，真陪他冬季夏季，真的与他拥抱黑暗里，真牵过他的手臂。我供他飞过地球万里，也一起เอา梦想朝不抛弃。曾躲进了长街寂静，承诺只持有对方的前尘似锦。那些被窥探到的所谓温柔证据，其实不过万分之一。在无人的角落里，有更多傲慢秘密，世人猜测成的假的不幸宿命，可我早把它安排进就是只要在舞台上，那就是一辈子啦。我真的陪他聊到黎明，真的同他最默契。我觉得金兔、小白兔、大灰狼、大灰狼，还有小狐狸。陈慧默是喜欢我姐姐的。也时常对未来心怀侥幸，希望能的世界允许，坦荡一次喊他姓名。最后云霄就是我的搭档可能也不是云霄，或者我的云霄搭档是我，他们会觉得我们非常的般配。都是真的好梦不醒，我真的有过残忍曾经，真的爱看他背影，真的为他有盔甲坚硬，真的问过他侧倾。我们曾在高朋满座中将与会爱意说到最尽兴，可我只看向他眼底，而千万人欢呼什么我不关心。我想告诉你，相爱太难，但少年一瞬动心就永远动心。我觉得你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女孩子，你值得拥有一切世界上最美好的东西。觉得你要多爱护一下你自己的身体。